什么叫成功？有些人认为把自己的思维装进别人的脑子里，那就叫成功。又有些人认为把别人的钱装进自己的口袋里，那就叫成功。所以有人说，前者的成功叫老师，后者的成功叫老板。如果两者都能成功，叫老婆。我们人急着成长，我们又在叹息失去的童年。年轻的时候，我们拼命挣钱，把我们的身体累坏。年长之后，我们拼命又拿钱来补自己的身体，想恢复健康。我们担心自己的未来，但又不珍惜现在拥有的一切。我们天天不知道想干什么的活着，既不活在当下，又不活在未来，感觉自己永远不会死亡，临死前又仿佛自己从来没有活过一样。有两个人在森林里遇到一只老虎，其中有一个人赶紧蹲下，从背后取出一双运动鞋换上。另一个人看了骂道，你干嘛？你再换鞋也跑不过老虎啊。换鞋的人说，我只要跑得比你快就好了。这个就是告诉你们，在21世纪，人没有危机感，那是最大的危机。你看到别人的飞机失事，别人生癌症，别人的家庭破裂，别人的孩子跟父母亲闹翻，你要想到有一天你会不会这样。所以一定要修心学佛，防止危害和危险发生在自己身上啊。别人不学佛，别人会有灾有烦恼，然而我们自己要先换好鞋，才能逃出人生的苦难。只有先救自己，我们才能救度众生啊。